我们现在来到 Split， 这个是克罗埃西亚的第二大的城市。旅行遇见新自己，幸福克罗埃西亚之旅，今天的第七天，2018年1月19号喽。可以看到右手边这边就是整个亚得里亚海，这是 斯普利特的城市的风貌。那比较有特色在我们的右手边这一层面，这一整片呢，在整个七世纪。就是克里戴尔的皇宫的部分，在1979年拿到整个 UNESCO 的认证。